各位小伙伴啊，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一款全新的这个 REC 工具，它呢可以支持让 WRM 支持这种系统级的 robot， 还有它这个系统级的一些修改。我具体给大家演示一下，这个 REC 相信之前玩过安卓手机的应该都不会陌生的。首先怎么先进入 REC 呢？按住音量上键加电源键，按住4秒。带到屏幕开机和松开音量键，松开电源键，然后再松开音量键就可以了。好，这样了。这个界面大家应该是耳熟能详的，它也是非常大名鼎鼎的，这个叫什么 T 什么什么那个 REC。它的功能呢虽然是英文的，但是呢它的功能比我之前发布那个要大，因为它可以做系统级的 robot。之前那一个 robot 不行，然后它有个问题就是什么问题呢？就是我在安装的时候呢，它需要滑动，然后这部分呢，它这个 REC 它不支持断触级，所以后期我会再给断触级专门再给它做一款能支持系统级的 robot。现在只能支持这种完好级的，因为它这个地方它在操作的时候它需要这里滑动，正好是对应这里，所以大家也别着急。然后这一款呢，我后边也会再修改成那种支持带中文的版本。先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功能。首先第一个是安装，它可以安装我们的软件，这个一会我再演示，然后返回。然后这个是清除，大家暂时就不要用了，清除。这个是恢复出厂设置，直接滑一下就可以恢复出厂设置了。这样直接滑一下就可以恢复出厂设置。然后这地方因为是断触机不能滑动，所以这个 REC 它不支持断触机，请大家理解一下。我后期会给大家再给断触机再搞一款可以支持系统级的，所以也不要着急。它支持删除各种分区的，大家这里都是高玩玩的，大家用不到，大家加上都是英文，大家用不到。然后这个 REC 支持你们就是支持刷机了。好，下一个，这个是系统备份，叫 BACK Bank 系统备份。然后这个就是还原 ，Rest 还原，点击它就可以还原了。然后点击它一下，然后只要滑动一下就可以还原。然后再下一个是挂载，它让你的机器插入在 REC 界面插入电脑上也可以进行挂载，但是这个功能我没测试过，不知道行不行，只是说有这个功能而已。跟着就是高级设置，大家都用不到，比如说支持24小时的，然后 MD5 验证，然后 ZRP 什么什么东西的，咱也看不懂，这个就不问它了。这个是设置，咱不问它了。下一个是高级选项，这个叫高级选项，这里它有什么？拷贝这个叫什么系统日志吧，到 SD 卡里。然后这是文件管理吗？这是文件管理，它可以让你做那种系统级的修复，比如说我系统坏了一个文件，或者我误删了一个系统文件，我直接拷贝到电脑里，然后我装进 REC， 装进去，我就可以直接救活了。但是这都是高玩玩的了，这里我不再多做解释了。然后这个应该是主题吧？它不是主题，这是 IDB。然后具体功能呢，我也搞不懂。这也是主题吗？行吧，具体也看不懂。这里暂时就略过不说了。然后这是重启到系统，关机，然后重启到 REC 界面，就是这样。这是这个整个这个 REC 系统的一些说明。接着我来告诉大家这个东西是如何强大的。好，大家首先要下载这2个文件，一个叫这个 SUP 文件啊，这个就是 robot 文件，还有一个就是这个杜比卡帕包。这个呢是一个音乐吧，因为我要用它演示它是如何声音放大的。大家先把它下载下来，下载好之后，然后复制它，点击右击复制，然后
然后插入这个收集线，一头连接电脑，一头呢插入 WRM 里。这个 WRM 呢里呢，大家把这个头插在这个上面，因为不能放下面，下面是充电口啊，放在上面。如果不显示的话，大家可以试着打一下驱动。如果还不显示的话，再试试更换收集线或者是更换电脑，都可以，多方尝试吧，多方尝试一下。好，我们先插入这个 WRM。好了 ，WRM 已经插好了。如果你是 Win10系统，在这里会有一个 WRM 的选项，大家复制它。如果你是 Win7或者是 XP 的话，可以打开我的此电脑，点击这个我的电脑，然后它会有个图标 WRM 图标，然后给它复制进去就可以了。直接这样复制根目录，也方便大家找。这样就有了。好，可以了。然后如果不显示的话，你们可以试着打一下这个驱动，这个它手机连接电脑需要驱动，这个应该都是知道的，可以尝试一下吧。好，我们继续啊。好，刚刚呢我已经把这个 Robot 的卡刷包，还有一个杜比音效放进了这台 WRM 里。现在我们就要给它安装它，因为它是已经可以支持到系统级的修改了，所以说这些软件可以增加这个 WRM 的这个系统可玩性。点击安装，然后找到这个杜比包，它不支持中文，但是我能看懂。大家一定要找到你这个文件哈，一定要找到你的文件。像这个就是 Robot 文件，这是杜比音效。我先安装这个 Robot， 直接滑动，好，成功。然后点击返回，再点击这个杜比音效，点击它，滑动。好了。现在我们进入系统，一会我将给大家演示一下，就是这个杜比音效是如何提升这个音质的。好，我们先重启一下。好的，进入系统之后呢，你就会发现这个图标桌面上会多了一个这个叫 Super Soon 的文件，它就是我们这个 Robot 管理程序。然后点击新用户也好，或者极客也好，都可以。它的这个文件不同于那个360 Robot， 它是直接系统级的，然后弹出这个授权特别快。之前用过360 Robot 的应该知道，那个弹出就非常慢，很慢，几乎都没有反应。那个360，应该有印象。而且你一旦卸载360一旦卸载掉360软件，它基本上就失去了这个 Robot 功能了。像这种系统级的，它明显是更好一些。这是第一个软件，就是教你真正的 Robot 这台机器。第二个软件就是我们的杜比音效，大家可以点击这里。可以先看到这个，我先给它关掉哈。这里也可以开，但没事。我们先试音效啊，这是打开的，但是呢我没有调功能，我先关闭吧。好，然后我们听听音乐啊，我们试试这个音效如何。打开这个洗脑神曲，放到最大声。好，这已经是最大声了。我们小点声，这是中等音量，大家可以明显感觉到这个音量声音比较小，对吧？好，我们返回，是时候见证奇迹了。打开杜比，先把这个音效点击打开，然后选择点击打开，然后把这个虚拟声环绕器打开，音量调节器打开。好，我们再试这个音乐。这个时候它的声音就会变得非常大，大家再听听。我的音效现在是中等。可以了，能明显感觉到这个音质是有一点点提升的，而且最主要的就是这个音量已经变大了。好，这个软件在哪里下载的呢？上述的 REC 和这个杜比音效还有这个 Robot 软件呢，
可以访问这个安卓模拟社区，这个 WRM 专区里点击下载，已经发给大家了。好，谢谢大家观看啊。最后我们来说一下这个软件 REC 怎么用的。之前大家看过我这个视频，应该知道 REC 它是这样使用的。我们先把这个刷机包下载好，大概然后解压它，会得到这么多软件。然后呢，打开这个可系统级的这个 REC， 替换，把它拖出来，直接替换就可以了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打开刷机工具，一样的，我们只要点击这个 REC 就可以了，然后点击下载。这个时候呢，把 WM 呢完全关机，完全关机后，然后呢按住音量上键和下键，同时插入 USB 说机线，它电脑自己就跑了。如果电脑不跑的话，大家一定要更新一下驱动，这个驱动呢也放给大家了，大家在电脑上更新一下驱动，可以多试几次，如果还不行关机，再不行换电脑，都可以尝试一下。好，就这样。谢谢大家观看啊。